Jimmy Bar Toledo 精英赛今年更名为马拉松精英赛，卫冕冠军是曾在美国女子公开赛夺冠的南韩黑马柳孝然。去年他在 Highland Meadow 高尔夫俱乐部以六杆之差大胜排名第二的 Angela Stanford。 今年他将面对如日中天的世界球后朴仁飞，他的保冠之路是否能够顺利达成呢？7月19日至7月22日马拉松精英赛博斯高雄二台现场直播。